我小时候住过的打金街，是川西大粮仓向东向南的必经之路。薄雾弥漫的清晨，轰隆隆常会跑过一队队望不到头的军车，上面运的是一袋袋白花花的大米。因为南边那个兄弟国家实在太饿了。我还记得几年后，轰隆隆的军车运的不再是一袋袋白花花的大米，而是一张张朝气蓬勃的脸，唱着嘹亮的歌。这是因为南边的兄弟吃饱了后就开始抢地盘了。长大一点后，我知道那一张张朝气蓬勃的脸在前线冲啊冲，被我国制造的56式冲锋枪射中，倒在敌军防御工事的沙包上。临死之前，他们会发现那些沙包其实是当年送过去还没吃完的大米。那场战争过去后差不多50年，有天晚上，我跟同事欧荣成在杨市街一家酒吧里遇到一个中年人，他只有7根手指。他说，当年他跟最好的一个战友冲啊冲，一颗榴弹炸开，忽然战友就不见了。他找不到战友的骨头，只有把不知是敌是我的骨头连起，火化，装在一个坛子里。那时部队提倡学文化，战士们大多练习同样一首仿宋体。他冒充战友给河南老家写了整整1年的信，直到退伍时，他才抱着那个坛子去了河南，进院就跪下说：“从今以后，我就是你们的儿子了。”这个中年人其实就是酒吧的老板，他一直低头说着这些事，和两国修好重开边关的那些事，灯光忽明忽暗，辨认不出是哭还是笑。他最后说：“我对世界的看法变了，我再也不相信那些骗子了。”我这一代中国孩子有着最残忍的青春，是因为我们经历了世上最复杂的爱国主义教育。我们挥舞过小拳头，声援南边的兄弟，也给正跟他开战的我军将士写过感人至深的慰问信。上半年还从碗里分出米饭给老朋友，下半年就目睹一张张朝气蓬勃的脸冲啊冲，倒在异国的泥土里。经历了这些事，爱国主义不再是恒定的价值观，而是变幻莫测的悬念片。我们观察四周，不知孰敌孰友，孰友孰敌，一切跟着元首的表情走。等慢慢长大才明白，其实没有背叛我们的兄弟，我们才是自己最大的骗子。一切只是为了那个叫大国形象的幻觉。可一袋袋白花花的大米和一张张朝气蓬勃的脸从此远去，并没有人问为什么我们的大国形象总要建立在对邻国的无偿援助，而不是对本国国民的无畏保护。前几天又是一位兄弟，来自中国人民的老朋友，俄罗斯的一名大提琴手，在动车上把脚丫子伸到中国女子头顶上，还爆粗口：“你傻逼，你非常有病”，从而激发新一轮的爱国主义激情。联系到英国人在宣武门猥亵中国女子，韩国人在肯德基暴打中国女子，以及著名的金陵13钗，我不明白为什么每当反华分子对我不利，总要对我们的女子这么集中的耍流氓。我也不明白为什么每当我们需要宣传爱国主义，就要把自家的女性推到宣传第一线。可是我还被激发了爱国主义激情，最被激发的原因是对方那么嚣张。列车员却在讨论受欺负的女子用杂志敲打对方的脚丫子是否正确。乘警不着四六问了些话后，结论竟是人家是艺术家，脚敲高点就敲高点吧。这趟动车上发生的故事差不多是中国爱国史的缩写，就是个体在抗争，群众在围观，兄弟在撒野，官员和稀泥。往往我们需要国家保护的时候，国家只是字典上的一个检索词条。最近我们的渔船又被扣了，记忆中已从菲律宾扣、韩国扣、越南扣到现在朝鲜也扣了，仿佛周边这些国家谁不扣，我们几艘渔船都不好意思自称是我们的兄弟。我常听左派的朋友说要警惕好莱坞的文化入侵，可好莱坞制造了多少 F-16、特战队、阿帕奇营救人质的大片，我们拿得出手什么？是那部很烂的代号美洲豹，还是更烂的冲出亚马逊？在我看来，爱国主义并不是让国家混得有面子的主意，而是让国民活得有尊严的主意。如果牺牲国民的尊严照顾这个国的面子，这主意真不是个好主意。促使我写这一篇的动机是，有家日报刊登了必须高扬爱国主义这面大旗，
爱国主义正在遭到一些人的批评和嘲弄，事外必赞，逢中必反，忘了自己首先是个中国人，干着一些数典忘祖的勾当。我觉得这家报纸的社论写得真好，我们确实要加强爱国主义教育，铲除一些汉奸了。你看，中国校车出事时，有个部去送给马其顿校车；中国渔民被绑时，有个部却去帮绑匪插秧子。所以我建议，国家这次一定得强硬，要回船和渔民。在我看来，大国形象就是大哥形象，关键时刻你不能怂。何况我们交了那么多保护费，总得照一回矢志不渝跟你多年的人民吧。最后一个关于兄弟的小故事，我读初一那年，东边那个国家的元首要来成都视察。那天学校史无前例的放假半天，从中午2点钟，老师就组织我们在人民南路毛主席像下面列队欢迎。我们等呀等，到晚上11点，忽听老师紧张的命令：快举起花喊！我们一阵激动的喊：欢迎欢迎，热烈欢迎！我喊缺氧了，什么也没看见。那车队开得极快，甩都不甩，我们就驶向金牛宾馆了。却听前边的小队长蒋文胜激动地说：我看见了，有一只胖胖的手在向我们招手。那天晚上，为了大国形象，老师要求我们穿着白网鞋，一些同学家境不是很好，没有白网鞋，老师就用湿白粉抹上去，穿在脚上烧得很难受。等散了场，广场上全是脚丫子印，像奇怪的鸟群驻足过。那天晚上我们都很饿，被看不见的元首接见后，我和蒋文胜沿着长长的干道走回家，差点晕倒。第二天，报纸统一刊登了这样的消息：友谊长存，成都援助该国粮食多少吨？我咽了一口口唾沫，虽觉得两国友谊充满胃酸，仍骄傲不已。我由衷的为我国和这个国长存的友谊感到高兴。像我这样的爱国者，却时时被骂为汉奸。每当被骂时，我很想说：兄弟，可曾记得一袋袋雪白的大米运到南边，一张张朝气蓬勃的脸谱倒在前线，青春被子弹击穿，不回故乡，永是我言。有天晚上，一群中国小屁孩饿着的肚皮为大国形象站台。